听说今天吃饺子。你看你们俩这多幸福，还有人帮你们包饺子，多好。我感觉你要是能帮忙，妈妈还不用就。有个嫁得太近的闺女是什么体验？电视剧找对象别找太近面了，太近面将来以后几乎是天天天来家见面见面见，看着伺候啊，累累的有没办法休息，这谁能瞧得了啊？这有什么瞧不了的，妈妈？你看我走劲儿，我就那点脚回去。哎呀，我天，快别说了，你看看，那快拿走吧呀！天天来家看，你就一天来家几趟。就嫁到我家隔壁嘛，离我妈比较近，冬天的时候她就叫我多吃水果多喝水，我也没把她当回事儿。突然有一天她削好一个苹果站在她那边，然后就开始喊我，平时你咳嗽一声或者打个喷嚏，她就要你赶紧吃药去拿一下。视频的话有前年的去年的还有今年的，那剪辑到一起真的是挺感动的。我的天哪，听说今天吃饺子。你看你们俩这多幸福，还有人帮你们包饺子，多好。我感觉你要是能帮忙，妈妈还不用就满满的一锅幸福啊。吃的时候给咱俩明天早餐解决。那时间过年婆子也是妈，我回来了。怎么来了呢？这干啥嘛？挺水的，我要下去吃点饭呢。那正好了，俺们也没吃饭，走到一起呗。行。妈，是我老丈人给你拿的饺子。你眼中的复杂，怎么看着你眼睛对你说呢？外面的 raining raining， 想问你好。照顾自己，又有打疼了怎么办？有打疼了怎么办？有这个，妈，
咱俩他妈就太近了。吃饭，咱就快。看看你们俩这份儿啊，拿手在家用巧克力做的吧。这我自己带了。一模一样价格。你吃饭呗，就我是为了炫的。你看到没？我自己的，我自己的。姐，我采访你一下，因为这个疫情有20多天没回娘家了。这段时间没回来占娘家的便宜，啥感想哎？吃亏了，吃大亏了。昨天哥给偷个跑嘞，从家赚点便宜。少吃娘家东西了。人家没干着，人家趁着干着吃。听见没妈？啊？那个大闺女不占便宜，不占娘家便宜，她都难受。她不来，我心里不在意；吃来，我心里在意。这吃亏的命。什么心在你？啊！